子轩当初跟我们说要办这个10周年的演唱会的时候，我第一个想法就是觉得说，太好了，我们又有那个新的周边可以拿。10年了，应该要来一个什么吧？从啤酒喝到其他酒，喝 whisky， 喝到 whisky， 开放式关系。可是你阐述一下团员之间的开放性关系是什么？开放式啊，开放式啊，开放式，是不一样，没有这么 open。天刚的每头，30度的天气，宽多佛茶当。其实是每年办那个旧城派对啊，然后今年刚好第2年嘛。那今年我算一算，好像唱母语唱了10周年了，所以把它定为这个母语10周年一个回顾啦，这样。10年是什么概念？10年的话呢，就等于是一个受精卵变成国小3年级。那特别是作为父母会知道10年这个数字是多么的巨大。如果要问我10年前的子轩跟现在有什么不一样的话，那应该就是他多了一个父亲的味道吧。胖胖的啊，不是指讲话的声音，胖胖的，然后唱歌厚厚的啊。有的时候我就会在想一件事情，就是我生涯10周年的时候我在做什么？我的音乐生涯都在挣扎当中。那我看看子轩，他10周年事实上状况比我来得还要好呢。他是跟音乐的结婚10年嘛，那个应该算是那个铁婚吧，还是怎么样？2、3年之后呢，你要怎么样去跟彼此交往，互相容忍？其实他10年也熬过去了，也不简单了。从发条人到他暗黑白领阶级，到后来自己做3品快，我这几个阶段一路看他走过来，每次看子轩都觉得他很开朗，然后很活泼哈。就是他的本质里有一种诚恳，有一种关爱，还带点可爱。我觉得就跟他的人很像，他就是人歌合一的一个代表。然后从他的歌词里面，你们也可以看出来，他基本上是很心细的在谈论自己的一个过程，这样子。当一个人回归到他出生的地方，他出生的本位，开始去一直耕耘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应该要去珍惜这样的角色。一起在这老处飘飘通通。其实我们真的是很韩版的乐团，我们去演出就是说，我们都说我们是音乐的小农啊。可是我觉得就是这样一点一滴累积这些听友，这10年变化就是我觉得一来是人会变成熟，可是我觉得团员之间的默契也越来越成熟。那个默契是，就像我刚刚讲的，就是大家可以相处在一件事情很自然的。我觉得反而这样现在很好，是说我们其实都是在一个自动自发的状态，就会知道说自己要做好什么事情。像很多时候大家觉得一个团或一个团体好像一定要就是那个样子，同进同出，同进同出。但是我觉得最棒的是这10年里面，我们找到一个默契，就是那个默契是大家彼此在工作上或者是生活上的一个很轻松的、很快就可以了解对方。就是团员之间相处，就像大家说的，就是越来越知道对方在干嘛。而且我觉得就是团队伙伴有些事情是大家一起经历过，比如说出国去演出，那回来有时候其实那些共同的人生经验，那不只是工作啊。以前我们碰到那些乡野奇谈，其实很抗拒，可这几年回想乡野奇谈，就变成大家生活的一个乐趣，你知道吗？厉害的就是我们在台上，我们已经没有在管那些事情了，我们就是做我们的事情，然后我们很 enjoy 在台上的每一个 moment。就我觉得只要在一件事情上面，就是他只要是有怎么样 take time， 他就是一件事情，不管他最后到底是做得好还是做得不好。这么讲其实要翻译一下，要翻译一下。你未来想赚多少钱？你每一天每一个月想要赚多少？有些事情就在这个当下，我们这个年纪，如果不再去做了，我们在1、2年后，可能我们真的都做不动了。大家都很渴望在台上演出，然后出去演出，出去做音乐。我很珍惜这样的时刻，所以我觉得何乐不为，就去做一个我们想做的事情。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表演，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的享受，可以跟我们一起走过这10年我们的演变。10年之前你可能不认识我们，
但是你认识我们，你会支持我们10年以上。若是你行暗，找无所在，找无所在。两个人裤袋内面烂衫，拢总甲超出来。生活内底的粪扫袋，拢摕来做小菜，做小菜。吞着你的人生变甲愈来愈大，可我甘愿。为着爱。小摇小小厝好，到家业路，各位有少年在走总，小出半死过流浪。吉他手抽起来。准备好，演你讲下波空打开，爱给唱声做民众，天公你在空下好，爱有故事你那么该忘，过不了你心都该波通打开，爱给演技经行经流，天公你在传播。在哪里能不能故乡音？电台天公的所有嘅乡地乡下变下去，我有只感觉，敷衍跟祈祷上会用力去踩两片土地，半生因爱嘅青春都在了微微了，一只加落水，我老吉他本没打加我。Tapi satu tujuan bahu
风来，抓面伊求他乡变故乡，面目看水爱，你可能向伊早主张。爱是烟风来，抓面伊求他乡变故乡，面目看水爱，你可能向伊早主张。甲我甲要啥拄拄就我，吉他甲我要啥就我，爱是烟风来，抓面伊求他乡变故乡。看水爱，你可能向伊早主张。爱是烟风来，抓面伊求他乡变故乡。面目看水爱，你可能向伊早主张。爱是烟风来，抓面伊求他乡变故乡。看水爱，你可能向伊早主张。爱是烟风来，抓面伊求他乡变故乡。面目看水爱，你可能向伊早主张。Put your hands up, baby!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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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m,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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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m, ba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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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m.也希无天的脚步，离开家已经落寞，天父昏暗暗深处，夜光本无人挡住，脚印本夜风吹响，一步步离开故乡土。原来爱比出戏还勇敢哭，离开无下的路，也寒冬深处，有几多的苦，祈求敢还袂记得，全无下的路，也寒冬深处。有几多的苦，用心感动，无梦是怎么水流？尖叫声！原来爱比出戏还勇敢哭，离开无下的路，
爱看过水枪客线，在命面后，爱去过。在我身后，爱行过最浪漫的路，爱下山慢慢走。再赌一把，后年后夜再见一面，爱命过。爱冷过，最甜的水，你本爱的，爱唱歌，最温柔的路。本爱的，后年后夜再赌一把。
出家门以后，一路上的风景都袂无强用。徛在已经熟的老面摊，老厝搁在当少年人繁华，亲像一张梦。今年以前我本来是在你客家田序队上班嘛，所以接触你客家的文化、客家任何的了着铅笔，本来当作鼓励，所以其实本来我葫芦尾讲好好后来因为学校尾学到好上网掉，所以了下创作客家的比例比以前还要多好多，像我了下可能没。做得用全部用客家话来讲话啊！以前10年以前可能做唔到，不过了下因为上网练习、上网讲是变做当袂讲咧，所以其实汉语是做得严转落的。子轩是一个很 nice 的一个人啊，哦，比方说那么多年一直到现在，他对音乐的热爱始终没有改变。我觉得他的音乐里头有一种他这一代人的某些的幽默，某些的野性。某些的深情，每一次他有什么新歌跟我分享，我都觉得哇，这次又来一个，哇，这首很棒，比之前又进步了，有新鲜感，一直都有新的东西。就是你跟音乐结婚10年嘛，希望能够百年好合喽，百年好合，对，早生贵子哦。面对第一个10周年，最实在的是。可以不断的累积自己的听众，从300人的场地，慢慢的走到600、1000、3000。你就是保有你的战斗力，然后你就是用力的生活，然后爱你的家人，爱你的小孩，爱你的朋友。我相信我可以听到你最多最好的音乐，在未来的10年。看到那个手举牌的时候要让一下，因为那是我妈妈。好得有你啊！新年哦，妈妈10年10年都有陪着我走每一场演出，然后，对，还没有到要哭的时候，拜托，我今天比较感性，很容易哭，请大家不要那么快。但妈妈有时候，因为她之前去看了《拍谁少年》的演出以后，就去买很多泡泡机，结果上次那个《拍谁少年》的歌迷就说，哦。迄天我碰到一个阿伯跟阿姆哦，因有够高呢，因个摕阮的泡泡机去耍。我说那是我妈跟我爸，还是所以如果你有泡泡机，对不对？就请帮那个老太太。出家门以后，一路上的风景都袂无强用。爱巴肚把年纪大慢来要走，甲山川不是也不袂要多，上长的路尽行尽然。爱尽行尽然，摇摆的朋友尽行尽然，爱尽行尽然。该年爱有梦多，各种改掉，各模的，大巨炮大刀，高官全部都来咧，甲拼嘅什么？讲话都台北做明星，爱上天然气的路行，沙里马街都尽来尽然，尽行尽然，尽行尽然，爱尽行尽然，尽行尽然，尽行尽然，爱尽行尽。
想中的路，近行近然，爱近行近然。挑白的朋友，近行近然，爱近行近然。俩苍颜色以后，一路上的风景都袂无强勇，爱巴肚，把年纪大慢来不走，假使山川不是，也不会摇动，近行近然，近行近然。爱近行近然，近行近然，近行近然，爱近行近然。想象中的路，近行近然，爱近行近然。挑白的朋友，近行近然，爱近行近然。谢谢。近行近然行10年的行到了位哦。我今天也看到，刚才唱到那个够重，都够默的同学啊，很多很够默的同学都在现场这样子，然后看到他们就突然很有感触啦，带来这首歌叫做《故乡》，写给我亲爱的家乡旧城。繁华的出代志，记你甲放袂记，思念袂讲白差，爱摇转家门的心情，时代是起起落落，享受拢早伫心肝，厝外的人，甲这永远甲一条线。故乡，这久袂当听见你的声。故乡，我思思念念，回来你的边仔。高台，路子讲该挂念，连卖自种行，不梦自种山。徛在已经收的老米担，老厝孤地当少年人繁华，亲像一张梦。不会划台湾拳的话，毛巾一起甩一甩好不好？旧城的毛巾，可以吗？这个是嘉如现在为各位示范正宗海产台湾拳。稳将啊稳将，足机上啊足机上，稳将啊稳将，稳将啊稳将，故乡。这久袂当听见你的声，故乡。我思思念念，回来你的边仔。
这久袂当听见你的声，有啥？我思思念念，转来你的边仔。上南偏解封，吹你了上南偏走，夫妇相思成恨爱，转无下情也牛，上南偏解封。吹讲爱加跳那么，吹开无通加太满后，绕墙一瞬转来错，火把瞬街头，水慢慢流过，造心多暗不透，不是听过，流向跳摆界渡船头，上南偏解封，吹你了上南偏走。吹你秒度清白讲，保佑两位平安快乐。没机了，往回看，你会发现今天晚上我们都在一个非常漂亮、非常值得留念的一刻。其实。演出就是一期一会，我们就是在不同的时间可以再交汇在这个场合里面。然后今天非常谢谢你们给我们的支持，谢谢。上南偏解封，吹你了上南偏走。风相思成恨爱，转无下情也牛，上南偏解封，吹讲爱加跳那么，吹开无通加太满后。墙一瞬转来错，火把瞬街头，水慢慢流过，造心都按不透，呛呛的水，上戏马萨的笑容。吹你了上南偏走。
找伊苗长亲白讲，保佑两位平安快乐。寻梦。介绍一下今天的乐手 ，keyboard 手吴家路，鼓手小头，贝斯手新竹飞碟头小 Q， 吉他英雄邱群。今天两位很好的管乐老师，也是我们认识很多年，然后一起合作很多年。先介绍其中一位，先从年轻的开始介绍。不，先从之前的开始介绍。长号小邓老师，小号从北京隔离出来的北京老师。我是今天大家的债主黄子轩。你们。今天你知道，其实，在很多办客家演唱会的时候，大家会考虑说要不要有座位，所以我也犹豫很久。但是我知道还是要照顾到某些需要让座的朋友，所以还是有安排座位。但是愿意站来中间的朋友，你们一定是卡古能 Q， 对不对？啊，卡古能 Q， 我刚刚在讲什么？客家腔的台语，这样跳得起来吗？接下来带来这首歌，叫做《阿姨的欧伊啊》。哦阿姨耶，哦咿呀，哦阿姨耶，哦咿呀，那呀哦，哎哦咿呀。西边公路边啊，有一间面摊，卖面的阿姨啊，放一张椅啊，里里歪歪黏黏，伊拢坐伫遐。海边的风吹来，空气虽然咸咸，日头赤影影，心情是真轻松，里里歪歪黏黏，伊拢坐伫遐。哦阿姨耶，哦咿呀，哦阿姨耶，哦咿呀，那呀哦，哎呀，哦阿姨耶，哦咿呀，哦阿姨耶，哦咿呀，那呀哦，哎哦咿呀。手机好吗？有一天雄雄面摊走无人，路愈变愈大，带只车开满满，里里歪歪黏黏，风吹又袂动。伊仔又愿囥伫迄路边的面摊，一天一天一天，予乌烟来戏人，里里歪歪黏黏，变成一张乌衣啊。贝斯手小 Q， keyboard 手加入，鼓手小头，长号小邓老师，小号北京老师，现在正在 solo 的吉他英雄邱群。你们准备好要跳了吗？蹲低再跳，好不好？啊耶啊耶哦啊耶呀，啊耶啊耶哦啊耶呀那呀哦，哎呀，啊耶啊耶哦啊耶呀，啊耶啊
10年前呢，我是有鼓励他做喜欢做的事，然后就是他喜欢做音乐，但是呢，肚皮也要顾好。但那个鱼与熊掌本来就是不可兼得。但是慢慢的，我发现他在音乐这条路上面做得非常的高兴，也有一些小小的成绩。我们不敢说有很大的成绩，但最起码有被这个母语方面被人家看到。那至于他所喜欢的音乐，啊，这个在音乐路这一边呢，也认识了不少人，啊，不管老中青，不管华语、客语、台语，他也认识不少人。我觉得这个就是平常他与人和谐相处所得的成果，我也很高兴。想起迄年热天，要离开学校的迄当时，迄个七仔讲要带我离开，要找着找的好清气，人生长。其实，因为接触好多的客家音乐、文化以后，其实想法思维有时候我们讲说想法或是念头里面，就会有比较多跟这个文化比较多连接，还有当到想要用客家想要用客家的意念，还有客家的哲学比如说我们跟新住民的文化去做讨论，所以其实近来近到，因为都在客家地袂读，因为青岛一家当特别的位置，所以因为是紧来紧做，紧来紧好教啦。所以你下做客家的事情，其实心情变得当轻松，每是都是甲紧做紧好嘞。第一次遇到子轩啊，就是因为我是热音社的学长，我是创社嘛，然后我们要选新的社员进来，他就是属于弹唱那种，他都会用自己的方式，就是获得群众的注目啊，或者是会有很有表演的感觉。当时觉得他手要练快一点嘛，就是你知道很狭隘的那种，但现在回想就觉得，他就是很有表演的天赋，然后很有一些创意跟想法的。热音社30个人，走到后来继续做音乐相关的事情，大概就只有我跟他，然后他想要做母语的歌曲，然后问我要不要一起用。那个时候我就发现，他还是会写一些创作，其实他内心是有很多感性的柔软，因为他写，我记得就是也跟东门城有关的歌。大家好，我们是暗黑白领阶级，我是主唱黄子轩。大家好。你可以从他的副歌，就是看得出来，他是很会写这种广告标语，就是这种有记忆点的词啊，或者什么，或是有趣的名字都在一起这种。今年嘅演唱流行音乐比赛，行业组打头名嘅王子贤，按说明年会推出行业。我很喜欢他这种机智，然后很有做这种设计行销啊，是比我有经营头脑很多啊。没有我之后就开始开公司了，仿佛我就是那个挡在他路上的绊脚石，是不是？我觉得子轩他一直都很照顾我，就是他很迁就我的那种照顾我。我记得我们要去美浓表演，我们没有交通工具，他就会坐高铁，然后他租车开车载。我们常常一起去，有点像打天下吧。跟子轩有讲，就是我们一起跑东跑西，我们吃便当啊，然后回来这边分钱啊，觉得很不真实啊。我们就是发达啦。我们那2、3年，我们学习到很多，我们可能跑100多场，2人2支吉他，2个麦克风，我跨越非常多的舒适圈。难撑过的是这个事情，就是会越来越复杂，就是不会像一开始这么单纯。那时候这个组合结束的时候，我就是心中有一个
惋惜的支线，就是觉得哦，那这些歌可能有些歌已经再也不会被弹了，就再也不会被唱，或者是说我这一生可能就不会再弹这些歌。但我觉得它可以，我在弹，然后那个瞬间应该是很珍贵，就是很难在现实生活中再发生。刚才那一段我不敢看，因为我自己前2天，因为我身为一个主办人，我要先验过所有的影片，所以我都会看那个影片，我都会哭到不能自己这样子。然后，但是就觉得当年的2个年轻人怎么那么可怜啊，就解散了。但是今天10周年了，然后我们把当年暗黑白领阶级的那一个精彩的时光重现给大家看。让我们欢迎暗黑白领阶级吉他手阿 Ken。新竹子弟 ，A.K.A. 新竹子弟。OK。10年前，子轩本来唱华语，然后那时候我觉得我想写母语的歌曲，我想写客家话，那我没有把握，因为其实我就这样子弹吉他，那阵子也很久没弹吉他了。然后阿 Ken 那时候在美国，还在念书，学爵士吉他，没用的东西，不要这样子啊！OK， 你这样秋群怎么办？他人生还这么长，我在补充我的人生。我发现影片剪掉太多，我讲了半小时，你的坏话都没有剪进去。我没有审，他只有留我就是那个我没有审批啊，对你温柔的部分。可是我昨天真的看了，哭了2、3次，在现场看，然后回家。那是因为你没看到全部啊。对，我刚刚一直忍住。你今晚拿到原档，又哭得更厉害。我已经命令他们删掉了，这样子。我唱一首歌，这首歌叫《不敌》，写青春的故事。想起迄年热天，要离开学校的迄当时，迄个七仔讲要跟我离开，要找到找好冲起，人生长长才要开始，咱的这段感情，今嘛就煞煞去。爱切切，不爱不爱你，17、18歲嘅愛情，阿妹講唱作戲。無敵的少年時，今嘛敢有怨嘆的煩惱，食飯他自告要練強，學倒擺歹去要裝錢來修理。母子含淚看伊離開，心跳用安算10多年嘞，嘛是會不甘。手機好嗎？想起迄年熱天。要離開學校的迄當時，迄個七仔講要對我離開，要找到找好清氣，人生長長才要開始，咱的這段感情，今嘛就煞煞去，不免愛切切。17、18歲嘅愛情，阿妹講唱作戲。無敵的少年時，今嘛敢有怨嘆的煩惱，食飯他自告要練強，學倒擺歹去要裝錢來修理。
个木子喊电看伊离开心头，用暗算是多年嘞，嘛是会不甘。吉他教授周月成。切情，不是爱不爱你，是七八世的爱情，阿妹讲唱作戏。无知无知的少年时，今嘛敢有怨叹的烦恼，食饭读书到要练琴，学倒歹歹去要装钱来收你。爱个木子喊电看伊离开心头，用暗算是多年嘞，嘛是会不甘，是多年嘞，10年嘞，10年了，嘛是会不甘。谢谢无敌。这次请阿 Ken 回来，然后秋群就压力很大，因为是老生呢，你知道吗？什么老生呢？老生呢，他上来弹吉他，然后秋群讲了就说：“哦，终于听到原版的。”终于听到他都没有听原版的音乐吗？他每次听 CD， 他就说：“哦，那时候10年前的时候，我才在高中这样子。”好小幼稚哦。好好哦。他现在就在做风水师这样。对对对，好了好了，过去了，过去了，发展的很好。那个当年在暗黑白阶级的参加原创音乐大赛，有一首歌写客家河洛伟写新竹的故事，这首歌叫《过去》，当年就有阿 Ken 精彩的伴奏，让我们拿到了河洛语组的佳作。我们那一年在原创音乐大赛一下就拿了3个奖，这样子，从此改变了2个年轻人的一生。哎呦，盛竹如，对，哎，当天晚上拿出子轩与阿 Ken 水果刀，正准备庆功的时候，刺向他的胸口。殊不知奖金没那么快发。哎，究竟是怎么样的命究运竟是命运的纠葛，还是法网恢恢，疏而不漏？没有人接得到这个，不是这样，只有你可以接。我知道我们是要怎么唱歌的，我们本来就没有唱歌，不是说乐器收一收。OK， 他们等很久了。哦，真的吗？对。他们要收东西等很久，是不是？对，还可以先收了。他们那边喝瑞布吃便当啊。OK， 过去。会记得细汉时，在位啊的围墙，搁有一寡。隔壁驶过来的巴拉，你讲隔壁的老阿公，孤单一个为大陆来，替我甲阿母的炒肉烘去互伊食。你的衫，哪色的衫，陪你舞月棒。我的囝做唔到代志，身躯在涂骹，定定听阿嬷讲你过去的风光甲车影。阿平啊，看你无讲话，猪拢唔敢野。10几年过去，就位啊变大老，哪色的衫？有时你感觉会想起，几十年过去，人生间会当放袂记，彼时的甘甜，
你敢搁会想起？阿妹，阿妹是个大又唔通咧，当就给做梦样，阿婆敢袂留恋，好把身给愈安息，你的小态度你跳唔见体，慢慢行，慢慢行，爱后是爱道理。10多年过去。好把身边太太跳入，加了路灯，寒夜深唔多，无会加加入，假10年多天，过去唔好全部跳天。你讲爸讲下该跳树，会变到新冠拄年，早几年过去，就位啊变大老。那些的衫，有时你敢搁会想起？几十年过去，人生敢会当放袂记？彼时的甘甜，你敢搁会想起？许梦，跟我听。写的蛮好的。你想要感性是不是？不是，我真的很容易进到那个情绪，我快哭了。你又跟我说这个今天这个，我怕你那个崩溃嘛。对，谢谢。我们先欢迎，还要欢迎谁？三平快的团员再次上来。OK。其实有一些歌真的这一次在以前暗黑白银阶级的专辑里面真的很久没听到，然后因为阿 Ken 今天在这个 stage 上，然后我们真的很想再重温当年那些歌曲，尤其有一首歌我自己很喜欢，那首歌是阿 Ken 写的曲，我写的歌词，因为我这几年没有碰到他，不敢问他，我就很少唱，就去金门唱一次。我想说呢，那个离我们还很远离岛是不是？对，离岛，离岛条例这样子。哦，原来没有不一样，是不是？没有哦，所以这首歌叫做《懵懵》。想起做伙当初欢喜的目屎，蒙蒙的吹来一阵风，你身躯的香味，予了我勇气，甘甜半岁寂寞。蒙蒙雨打地，蒙蒙路行袂通，看无一好，行一步算一步。蒙蒙路满是。蒙蒙雨，残日满上阮的土，有花开袂出的苦。蒙蒙的
找无你上爱听的音乐，茫茫的看无你的影，才想起你已经离开我的人，到即嘛也有感觉。随情意路上的孤独，伊是找无的答案，一马山偏甲，遐尼清楚。子轩呢，我是从小看他，不管在同学方面、同才方面，都与人相处得很好，从来没听说跟人家有什么不高兴啊，或者是起搏气的事。我就觉得他的想法、他的个性非常的稳重。那当然，这个有子如此啊，夫复何求啊？做爸爸的无非就是希望小孩子顺顺利利的长大，成家立业，养家活口。那有一些在例外的成就出来，当然我们也是很高兴的，啊，所以是很高兴有这个与有荣焉的儿子，谢谢。爱的梦想，自在强爽，本爱意义嘛该从始终，简单最好，从今米就好，平安航道一家点进高楼，会上一起唱好不好？其实东英讲哦，了下的客家人哦，其实到老以前其实东冇强用咧。其实了只冇强用已经动久咧，可能从五婶子身上到蔡依伟身上、孟连友身上去到，到因你两批的客家的后生人哦，其实都有动到的冇强用，一起都该变化啦。那我觉得现在的年轻的音乐人哦，尤其是客籍的音乐人，他们对自己的母语文化。对去到自家的母语文化，其实动有兴趣。不过其实去到动大上的下，去到可能一出世，去到是冇了只环境，就在讲客家话。去到爸爸妈妈是唔晓讲咧，所以
动动细节哦，铅笔或是其他的老师会对这些年轻人做的课语有很多的很强烈的指责，或者是起头就走的东西，摸打对，或者是不打不气这样子。可是以我这个例子来说，比如说一开始我在做课语的时候，其实很多语言我也是做得很不好。不过你训练以来哦，紧学紧倒，紧念紧倒转来，就是我觉得在这个10年过程的时候，一个母语捡回来以后，这些音乐它就会有一个自己新的样貌，跟开出一蕊很特别的花。所以我也鼓励现在的年轻人，就是用力的去找自己的语感，不要害怕犯错，就是去做，然后维持一个喜欢音乐的心走音哦，是讲文化的使命感不动冲勇办，我觉得不要，就觉得这个母语哪里好玩你就做什么。手绢好不好？打开茶酒，吹冷凉风，一路四多改错三当红，输给眉头。小暖给你跳，给你给温度嘟嘟红。爱的梦想，自在强松，本爱一你嘛该就不是错，简单最好，从给你就好，平安航道一家点进角落。会唱一起唱好不好？三当巴拉巴巴拉巴巴。相同难好，是背落了等我，款待下嘅因为多嘛该流通。三当巴拉巴巴拉巴巴巴拉歌，了在背所嘅人生遇他细细嘅希望，爱幸福，款清世界错业嘅工作，本爱一站巅峰，感觉一点感受。Shout out to my mother, A.K.A. 陈清凤，今天是 A.K.A. 很嘻哈，对不起。用行松，打开辣椒，天然金哦，去能风摆动，三当清火，光阴给归宿，发向一层一层飘过。爱行动，用多唔懂，老年相处用对安做一个，简单最好。但你讲 simple is more， 心情英雄金牌金错。人生嘅方向，爱看无码头，从前一站生命颠簸，洒洒出走，来去天堂，多了家乡路程，一点强松。三当巴拉巴巴拉巴巴巴拉歌，了在归所，只有爱你两三心的多，爱相同难好，是背对了等我，款待下嘅因为多嘛该流通。三当巴拉巴巴拉巴巴巴拉歌，了在归所的人生遇在细细嘅希望，爱幸福，看清世界错也会错，本爱一站巅峰，感觉一点抗缩。Come on，现场所有的朋友，给我们一点叫声好吗？Yeah。爱相同
阿 Ken。那个你有工作人员有跟我说我是怎么上场，但是他没有跟我说我要怎么下去。没有，是说怎么下台。对对对，要喊一下下台，下来叫大家一起喊，对，不要再下来去之前。 OK， 然后还有一个我们要就是证明我们还年轻，所以要浮力挺身吗？我要请一个年轻的 Hill 上的 Hill 上，真的不年轻，喝一下。好，你慢慢喝，我可以帮你撑半小时。整桶拿下喝。没那么多了，没有那么渴，对不对？我最近很常看一个节目，叫做《大嘻哈时代》。哎呦，然后有一个里面一个歌手啊，他算是我邻国的朋友，苗栗国的朋友。哎呦，他刚隔离出来。对，刚隔离出来，他就是人称什么我忘记了啊，苗栗国总干事啊，苗栗国总干事，我们欢迎亚平。赛哥，速度快得像 F1 赛车，台湾啤酒当成饮料在喝，怎么赛一个，速度快得像 F1 赛车，台湾啤酒当成饮料在喝，怎么赛一个，无敌怕来救，先把张弓，不要太啰嗦，站着茅坑不拉屎，比赛开始你还在穿袜子。朝着我的路前进，我竟还投入，比你还投入。冲天炮的声音提醒着我，不要被社会化引诱成运动有素。头脑纷纷，我在哪里？我怎么出现在电视里？我不想要再骗自己，但是一切来得太快，太限制自己。蓝色水玲珑，玫瑰同龄叶，爱情白皮书，谁来陪我演？翻滚吧，阿兵，再给一下，当个自律的帅哥，像是彭于晏。赛哥，速度快得像 F1 赛车，台湾啤酒当成饮料在喝，怎么赛一个，速度快得像 F1 赛车，台湾啤酒当成饮料在喝，怎么赛一个，赛点小分给我左边的，他换了一个吻，我说你可以走了，我是来比赛的哥哥，不是个子，太多贪婪的欲望逼着自己克制，有输过没爬过，经历过大起大落，难若回头必有缘，有多回我必须拿得货，早被我看破，你们装的太假了，3只黄鼠狼打不过一只超级赛亚哥，掌声鼓励亚平，棒！今天欢迎你来到我们新竹国啦，封城哦，封城对封城，我们风就比人家大，温度也比人家低，房价比人家高，对啊，没有办法，这是爱的代价，就回新竹的爱的代价就很高。但是我有一首歌，之前就写说，因为我以前听人家唱那个同山沟推翻有没有？那个客家本色，我觉得那个跟我的生活好远，因为我从来没有同山沟推翻过客家本色，然后我就只有新竹到台北，所以我就写了一首歌。是有点 rap 的歌曲，然后这首歌叫《新竹到台北》，新竹到台北。如果可以，你们就把它当做客家本色唱，好不好？今天就找鸭皮来帮我们制造一点话题。我跟外交的。对，然后鸭皮，我本来这一段整首歌的 rap 都是我写的，但是我想说，我那个也是老掉牙的声音了，我想要写一点扭力跟嗓音啊，所以今天。鸭皮也帮我写了一段新的歌词，我们就一起来唱这首歌。新竹到台北。Put your hands up, baby. Yeah. Yeah. 子轩 ，Fit， 肯州阿 Ken and 苗栗国总干事鸭皮。Put your hands up. 新竹到台北 ，Let's go！ 下定決心離開向愛嘅家鄉，愛當年行見，全家都悲傷，無差點嘅分數是係愛嘅理想。
到了台北茶间，虽然改变充满轻松。你看爱嘅家庭来到3分嘅地方，爱讲爱嘅，你讲你嘅，打沙漠同样。无意见，阳光普，声音散沙，新的环境开始让你简单生发。挑白嘅事情俩行好去相机，俩下嘅事情传承很爱嘅体验。对公益，关爱是破汉台的正义，我上手一命付推情有下乱在那边，靠自薪水千言图也不中意，办好了的为莫咋个送回转去，今米开始从行业是多了都是难懂啊，反对下岗嘅嘅是进出多台北，莫半点钱，上网打拼，因为家乡莫山又莫田，时代在进步，社会改变，而你就在了在回首，请本身的优美啊，引进期盼，邻国来的大使，苗栗抗水，是抗体，苗栗抗水。亚比，我下去跳舞了，我喜欢太空漫步，台上给你好不好？爱无解，好袂散，前面黑好吧。来了解认同度，把酒上上面啦，记得爱买米。爱爱说两万讲，朋友小爱迄三千的摩托随着人讲讲。爱无解，好袂散，前面黑好吧。来了解认同度，把酒上上面啦，记得爱买米。爱爱说两万讲，朋友小爱迄三千的摩托随着人讲讲。随时保持爱跟态度，出门爱做公司大户。我就我都很爱护，状态不够那就在真心讲义气。的吸引力，爱老陪你莫空用，不是天气压的比爱。快好，有天我会冲突山，带着仇恨就像半路关关难过关关过。嘘嘘，3千内出皮恩，下3六，你不你不是周身出皮恩，下8点就到台北，一起来，莫半点钱，上忙打拼，因为家乡莫山又莫田，时代在进步，社会。你就在了在回首，尽本身的优美，心就倒退，莫半点钱，上忙打拼，因为家乡莫山又莫田，一起唱，时代在进步，社会改变，你就在了在回首，尽本身的优美。谢谢。
是安怎听起来遐尼大声？后一声一声拍你心肝，像人生的行影。阿娘的声，交代我在外口三顿来吃，放在心肝内一声一声，目屎是流袂散。来转来嘞，转来嘞，来转来嘞，转来嘞，来转来嘞，来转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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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嘞，石棒涂骹。是时间的空，最心碎的人，头日咧坐伫的庙口边啊，等一个希望。无伫囡仔，期待世间繁华，按时电话。牵着风雨，拢怕你的东门声。来转来嘞，转来嘞，来转来嘞，转来嘞，来转来嘞，来转来。转来，来转来，来转来嘞。来转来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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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转来，来转来，来转来，来转来。谢谢我们钟子润3品快。
在新竹公园其实掠系因你冲势高度大的位数，掠只位数有动多的变化，可能势是接因你来掠片这边喂那些鸭啦、鸡啊，然后玻璃工艺啊，后来去到又有一个变化，建筑也变得不一样。那这几年动物园或者是其他的公园，或是博公馆，或是其他的改变，到现在这里有一个 live house， 所以转来家乡。其实转来家乡已经动年了，不过转来家乡做一下因你梦想改进学费10年以来的累积，来到家乡来亲献本因你的乡亲，还有外地的朋友、台北朋友啦、高雄的朋友啊、其他位所的朋友，来到因你新竹来看一下新竹彩体给子体，叫做做的新的客家的音乐会，我觉得。对我来说，身为一个新竹人，我觉得很荣幸的为大家介绍这一场我们自己长出来的音乐会。相爱，出门，travel the world. I'm missing all my bro. Find you,谁？To share my story, find my living. 忙一个该会所 I always dream about it. Holland, Italy, also Mexico. Holland, Italy, also Mexico. Holland, Italy, also Mexico. Can I find?下 baby。Find you， 谁敢来比的？上去东马绕半大给领导分的。小到西马泰山都刚绕到分的，还分个关系，你不能关系，跟我没关系。现在是个博梦为上个。Holland, Italy, also Mexico. Holland, Italy, also Mexico. Can I find?谢谢。爱梦想为一起爱用给状态，忙饮料干，光能给灵魂。
我相会一起为本应规范，能做嘛该？先发给能耐，马英公爱一定不是拜拜拜拜拜拜。聊好就行，自由自在 ，Everything's gonna be alright。好好快快，心跳嘅冷海，聊好就用饭。Everything's gonna be alright。好好快快，把公来天上，两团的唱，俩可是精彩。北京老师。手机有轻轻摆好吗？拜拜拜拜拜，呀哈就行，自由自在 ，Everything's gonna be alright。好好拜拜，心跳嘅冷海。呀哈就用饭 ，Everything's gonna be alright。好好快快，把公来天上，俩团的唱，俩可是精彩。在那边自然，是为那边摇摆，各有各嘅精彩，也不是烦恼机。也不是烦恼爱，在俩家发发的世界关系。谢谢。上这礼拜嘅酒钱，拢冲记得本马沙咧。爱用马赛，该摆讲会做太师爷子，迄些牛头不发电，讲到歪歪斜斜，分不清真的假的，唔好信就要讲的爱。就怕只有你一个，有啥物要当讲坦白，在你别过另外以前，心事拢伫海底。长号邓怡君，小邓老师。劝所有朋友，就嫌好嘅东西，有因意爱全部挑剔，全部挑枪剔，干哪有可能？假使有一种情形，爱无同意个讲
消磨的，甲伊停下，在夜深梦呓的世界。就伴只有你一个。有啥物袂当讲坦白？在你一杯冷暖以前，我就飞升天地。就看只有你一个。有啥物袂当讲坦白？在你一杯冷暖以前，心事拢伫海底。在你一杯冷暖以前，谢谢你们，心事拢伫海底。一起唱好吗？准备好没？我们刚刚讲了嘛，有缘无缘，对不对？可以吗？准备了啊 ！1, 2, 3, 4。有缘无缘，大家来做伙，烧酒啉一杯，换你们。最后一首歌《造太》，跳起来好不好？把你的酒杯举起来，准备好了没有？现场的 everybody， 1, 2, 3, 4。朋友啊，哪会这久无来啊？今摆约你见面，比着落土困难，我看你的面有淡薄压榨，话拢讲袂清楚，搁要唱啥小叮当的歌？你们也太安静了吧？可能是真久无少收一个海洋同款的心内话。找无人讲话，上好面对面干杯的好兄弟，你们会吧 ？1, 2, 3, 4。酒肉朋友有保留做唔得，大声点。无见代无大袋，极度干燥，不要都本爱是天。Make some noise。兄弟呀，这久无少，永安一顿，拢总算我的，恁顺的会使，要头嘛会使，只要你开嘴，嘿，咱就做伙啉甲透早。可能是真久无少拾一个海洋同款的心内话。无人讲话，上好面对面干杯，嘛一个。我什么拢予你。再次介绍我所有的团员，我需要你们把持久的力气使出来，好吗 ？Keyboard 手吴家路，贝斯手骆冠明小 Q。小头胡世国，吉他手 ，make some noise first。吉他手少年吉他英雄邱群。今天2位，我特别找来很久不见的管乐老师，长号邓一俊，小邓。One night in 北京，小号北京老师郑文峰，我是你们酒肉朋友黄子轩，可以吗？把酒杯都吃掉好吗？可以吗？可
给我一个正确的回复好吗 ？One, two, three, four。走体走体，背了徛起来，就像朋友又保留做唔得。走体走体，莫简单莫打盹。最后一段，所有人一起跳起来。走体走体，背了徛起来，就像朋友又保留做唔得。走体走体，莫简单莫打盹。极度干燥，把杯子都吃掉。走体走体，背了徛起来，干杯干杯，呛落莫讲话，换你们。莫简单莫打盹，极度干燥，为了图本爱尸体。谢谢，我们是黄子轩与三平快。